末世下的流浪猫不吃老鼠，而是吃人，只是往学校体育馆内随手一掏，一个鲜嫩可口的高中生小姐姐就被他掏了出去。一时间，体育场内的学生尖叫四起，拼命逃窜。这种变异后足有2层楼高的怪物猫根本不是他们一群高中生能对付的，而坐在轮椅上行动不便的杨星星也成了众人远离的对象。大家在没了平时那种帮助残疾同学的友爱，反而只想离这个累赘远点。紧急情况下，2个男生第一时间就想到打开大门逃生，但零下60度的极寒末世早把大门给冻住。后面一个齐刘海女生急得直跳脚，快开门啊，要不然大家都得死在这。然而一切都晚了，身后的怪物猫直接从2楼窗户跳了进来，叼在嘴里的女生也是出气多进气少了。进来的巨猫并没有着急抓人，同时它好像还非常享受同学们的惊恐表情，所以它决定给这群人表演一个更恐怖的。紧接着一声脆响传来，巨猫一嘴便把手里的女生爆了头。它非常喜欢这种嘎嘣脆还在嘴里爆汁的感觉。现在的巨猫根本不缺食物，极度浪费的它甚至只吃了女生的头和脚，其他部位在它眼里都是口感不行的垃圾食品。一时间，学生们的惊恐情绪达到了顶峰，一个柔弱女生顿时被吓得尿了裤子。人群中一个眼镜男反应了过来，这怪物就是故意的，趁着保护我们的老师去找食物就过来挑衅我们，必须得想办法自救了，要不然今天所有人都会被他当成玩具给玩死。下一秒，体育馆内一声尖叫传来，眼镜男竟直接将轮椅上的杨星星向怪物推了过去。猝不及防的杨星星顿时连人带轮椅摔倒在了地上，果然这也引起了怪物的注意。2颗硕大的眼睛直直向地上的杨星星看去，身后一直照顾他的陆可然2腿发软，他想去救杨星星，却发现自己的双腿根本不听使唤，动弹不得。眼瞅着怪物距离杨星星越来越近，刚刚推杨星星的男生猛地向后门方向跑去，一群没脑子的家伙，有几个算几个，都去给杨星星陪葬吧。怪物猫顿时被这一幕吸引了目光，嘴角扬起了一抹好似嘲讽的微笑。还没来得及跑远的眼镜男瞬间被他一转拍倒在地，随着怪物猫爪上的力道加重，地上的眼镜男口中顿时喷出了大量的鲜血，身体里的5脏6腑也在一瞬间支离破碎，但他却并不愿意就这么等死，拼了命的向人群爬去。救救我，我还年轻，我不想死。怪物猫此时也舍弃了趴在地上的杨星星，转头戏耍起了拼命想爬走的眼镜男。陆可然鼓起勇气赶紧跑过去扶起了地上的杨星星，星星我们走。见到这一幕，身后的副班长眼前一亮，我明白了，这怪物喜欢攻击移动的物体，所以刚刚杨星星趴在地上装死反而逃过了一劫。